今天带你们去原始森林里跑跑山，看看跑山人在大森林里都有什么收获。剑客，老花，上山吧，走啊！今天你偷溜哈？那必须，你怎么事磨蹭磨蹭的？今天哪座山？喜马拉雅山。回家。一天有什么逗了我？喜马拉雅山，你征服不了是吗？征服不了。今天上山又跑山呗？跑山，跑跑米儿呗。跑跑米儿。上山今天碰到啥弄啥呗？你看我的装备行吗？行，太行了。来，走。哎，你不穿那红的衣服吗？那一旦扣到晃呢？你不骑红摩托车吗？这个能唬他？走。啊！你老婆。呀，这老家伙挺快。保护动物，野鸡吗？这不？啊呀！这道刚坐上车了，到地儿了呗？到了，真远呐！骑摩托车才吐一个点儿。原始森林。哎呦，小摩托车造完了，你看这壳子，开嘴了都，颠的的。饿了，走呗。走。单杠机不大，创造神话。上山。动力不强，遇强则强。这儿啊，够长的有细参，来吧，今天第一个物种。这细参，哎，这个开的碗那么大。哎，这是什么玩意儿？那花啊，那是什么玩意儿？那是他的厕所。30块钱一斤。哦，扣80。哦，干！钱来，干80。事儿。扣啊！扣细身子。一斤。老黄人参娃娃，那里。哦，开了。哪个是这个？啊，这桃心叶人。这玩意儿叫细心。什么？细心，俺土话细参，是不是老婆？这玩意儿什么镇痛消炎都能用。就镇痛消炎，但是有毒，这个有毒哈，老婆。那天拔牙也没老换，咋没给我整点细参？这玩意儿不能量大了，有毒。就这么大点儿，2根。就根儿只根儿卖钱的呗。闻一股香味儿。这个？啊，真是啊。哎呦我去，挺有汉啊，这山上。这是野鸡巴一片啊。啊，有这儿棒槌。啥？哎，你抠点高货。啊，我什么都有，我还有棒槌呢。这年头老。这个。都有抬头纹了。我也有。我年头有20来年。你俩20来年。请注意，镐头拿起来了。行，炖鸡汤够用了。入户，有货且找啊，对，有小就有大，是不是？干就完了。干就完了。你看，那我又看到一个。啊？又看到你。啊，这个没入户，这边找人。又看到你。哎，哦，这个脖子长。哎呦，别下了。这个脖有人看多少年，是不是？你别那么摁那脖。啊，那脖那么摁就摁折了。还有这边，看看这怎么事儿。这个脖也挺长。这都是那个别的大参长甩的子，然后搁这长了。找大参来。大蘑菇，真大，真大能吃啊！不能吃。哎，去，不能吃，快去！哎呀，快给你越倒，越倒，越倒了。这玩意儿就怪啊！你上山了，寻思找点人参，就是你在脑袋里想那个样儿，想不出来，然后一到你眼前了，你还认识，棒槌，是不是？就是咱东北人对人参那个执念。那玩意儿就让你记不住它，有股魔力，就让你记不住它。你记住它，你上山不就能发现它了吗？神秘。棒槌来了，谢头谢德，热乎的棒槌。哎， 3块2块，不卖，不太行。不太行。不太行，它也是个咬人参呐。哎，也行，够用了，跳，也挺够用。
能扣什么？细参，韭菜俺那菜细参怎么那么多黄呢？我扣一，都扣一把了，哎，我扣一个一个不是， 3根。扣一个一个不是，扣一个不是，给我闻的我要迷糊了。你看那叶哈，它油光发亮，它叶发黑，无鱼呢。这玩意儿大自然神奇啊！一个东西一个黄了啊，这么怪事儿了。什么东西都有一个复制品。哎，你怎么了？不行了？哎啊，喝水！我给倒了，我给倒了呢，吃露脸了。哪扣多了？我看见一个是棒槌，哎，哦，这么大，你扣坏了。也不大。哎呀，你看到了？杨仔呀，扣个值钱货让他扣碎了。这值钱啊！哎呦，你别吓唬我！没事没事这，么老大，你扣坏了。这才多大？这不也4皮叶吗？不值钱了，给造了。这水能喝吗？能喝，那能喝。来，我放你，放你。你看，哎呦，师傅，这老欢吃完人参是有劲的。还够不着。够不着，贴合嘴皮子。走吧，不喝了。来，蜗牛。一新小宠物，小窝，小窝养着它，专门让它吃人参。你养着它，到时候给你犁地。看见没？这是上山人呐，扫山人，扫山魂。跪着干，个坡儿。细山，啊，确实，你之前咱上山，旁边都是蝇子、蚊子啥的。有这玩意儿没有了哈？管用，嘎嘎香。一物降一物。哎，这根大。那个不是。找，再找，再找，我好像看见了，你还能看到？ 1、2、3、4皮叶。不是。啊，老黄，棒槌哦。4皮叶哦。今天你也是有缘人啊。咱也看个4皮叶。也不大呀。别的，怎么也说它也是个4皮叶啊。操呀！笑死了！一说也不大呀，那我别的。挺长啊，这脖啊。慢点。小棒槌。哎，这脖够挺长。啊，挺好。挺好看。那怎么月牙形？那跟我那牙根一样。行，拿吧。还有棒槌？我没看到。树洞里。树洞里啊！真假的？真的，别骗我啊！没骗你。有，你快看看来，真有。真有啊！我下来你看。哪有？你们好想看。哎呀，那不在那里面有个小灯台呢吗？拿手电照一下。糊弄傻了？啊。那你能长吗？我那条掉进去了，那俩人搁那糊弄我。俩人扑棱我自己呀。小三呗，这什么？送一束花啊？这什么花？送绿花。三叉蕨草。这三叉蕨草都大骨朵了都。这是要学跟我吗？更猛。那照爆了呗。比那个木头都猛。哎，今天弄什么？弄点细参，还有小棒槌在这里。你手里不还握的吗？必然呢。走，走，下次买2瓶可乐喝吧。走。细参蜜的，咱择日再战。咋的？咋这么细呀？咋这么细？去卖，咋跟老换一样沉去卖？比我沉。给老换卖了，行，老换31斤。哎我，行，太行。